首先谢谢陈维团队帮我们，把房子卖掉，很快就卖掉了。因为我是他的老客户，我们多年合作，怎么不能说合作啊？多年我们都是买房子卖房都是找他们这团队的，是我们值得信赖的一个团队。感谢陈维小姐啊，感谢陈总，感谢你的团队的这些员工们，反正为我们好像。辛苦的在那儿，怎么说？谢谢谢谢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，我只有谢谢了啊。